小贝出场，无人能挡。上帝小课堂开始啦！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立刻评论告诉我。小贝光荣榜发布啦，看看榜上有你的名字吗？哈哈，大家好，我是小贝，欢迎收看我的世界视频。哈哈，又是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我们的菜鸟懒洋洋的从床上爬了起来啊！一发现已经日上三竿了，你个小菜鸟，怪不得这么菜，这么懒，怎么能不菜呢？是不是？哇，这是什么东西？出了门的菜鸟发现了家门口多了一个关僵尸的笼子啊！什么情况？这是？哎，这个小板子上写什么？哦。他说：“把这个僵尸全部杀掉，可以得到99999个钻石。我的天哪，那不是发财了吗？我们小菜鸟全部的家当加起来也没有一个钻石呀！如果把这个挑战能够成功了，那我就发财了，我就是高手了，以后就不是菜鸟了。高手天天来那个欺负我、嘲笑我，我今天就跟你一决死战！哎，什么情况？会，哎，怎么回事？刚走到门口就被打回来，哎呦！”感觉有点不妙啊，好像有点打不过他们，怎么办呢？哎，我来观察一下，从旁边绕一下，哎，看看有没有机会。嘿，快过来呀！过来！哎，这些小僵尸虎视眈眈的盯着我们的小菜鸟，我们菜鸟走到门口就被打回来，连出手的机会都没有，这不已经半血没了？这样下去可不是个办法呀，我们的菜鸟我们菜鸟非常的着急啊，但是又没什么办法，只能回去想想办法。他决定去这个村庄里面购买一把全新的装备看看提高自己的伤害，再来挑战这个挑战获得99999个钻石毕竟金钱的这个诱惑力是非常巨大的，连我们懒惰的菜鸟都受不了了。哎，看看这个武器库这个小村民他卖的什么武器？哇，好多华丽的武器，但是这几个感觉都不行啊。哎，这个钻石剑可能也不行。哇！这个难道是传说中的神器超级剑Super Sword 彩虹剑据江湖传闻这个彩虹剑是带爆炸效果的，就是你每打出去一下都会面前的9格单位都会爆炸这个跟那个彩虹膏好像是一个意思。我的天，这个人讲那个超级武器售价100万，我们小菜鸟震惊了，100万我连他妈1万块都没有，你问我要100万，但是这个剑的诱惑力实在是太巨大了。那我们小菜鸟出了门准备去村庄里面逛一圈，看看有没有什么任务可以做来获得这个金钱奖励以后然后来买这把剑。哎，前面有一个小村民在这边呢，前面有个牌子，我看看他的任务是什么他说把这个所有的矿全部挖了。哎。他说把所有的矿挖了就能获得这个金币的奖励。哎，我们的小菜鸟非常的开心不管他能给多少，好歹对不对？能先拿到一点钱再说，总比一点都没有好吧。OK， 我们菜鸟娴熟的制作了一把钻石铐开始了他的挖矿之旅，加油，小菜鸟！OK， 经过漫长的这个努力我们的小菜鸟终于成功的把所有的矿石全部采集成功了。真的是太不容易了，看着这个数量都知道他有多累。哎，但是同样的呢，这个小村民奖励了我们非常多的钱哇，好开心赶紧回去把这个钱存一存哎，赶紧回家把这个钱全部存起来这个是我们辛辛苦苦获得的钱一摞64个，不知道差多少钱呢，赶紧再去看看还有没有别的任务可以做。哎，这里又有一个农民他说把所有的这个玉米全部给种了把所有的这个庄稼都种了，我们可以获得金钱的奖励。OK 这个是我擅长的，我们这个小菜鸟别的不行但种地是一绝，好吧？今天就让大家见识见识我们浦东种田王这个种地技术。嘿，我哥，看我浦东种田王的实力哇，好辛苦一身臭汗这个烈日洋洋下总算把这个庄稼全部给收获了那时候我们把这个他收获的东西全部放进他的这个箱子里面，然后问他要奖励啦，小哥哥，我们好不容易才完成的任务，你一定要给我奖励哦！哇又是好多的金钱好开心感觉离这个我们的超级武器又近了一步，赶紧回去把钱全部存起来。
哈哈哈！我们小菜鸟在家都跳起了舞啊，可想而知啊，他这个有多开心啊！毕竟是自己的劳动所得，对不对？这时候我们就要去买，看看钱够不够啊，去买一下这个超级武器。第二次来到武器店，这个之后我可不是上一次那样的身无分文的小穷光蛋了，这次我是大富翁。他说100万，哼，好，都给你，都给你，都给你，所有的钱都给你。哼，虽然有那么一点心疼，但是为了超级武器豁出去了。OK， 总算成功获得了这把传说级的超级武器 ，nice！ 哇哦，泛着彩虹的光芒，哇，感觉拿到了他自己的战斗力啊，翻了10倍的不止啊！我的天，赶紧出发吧！99999颗钻石，我来了！嘿，哇，蹦蹦，哇，看这个超级武器的爆炸效果，我的天哪！这个爆炸特殊效果可不是一般的武器能够匹敌的。嘿，嘿，哇 ，nice！ 哇，天降钻石，哈哈！哦，这个果然没有骗我啊，果然消灭了这个所有的怪物就获得了钻石，哈哈，真的太开心了。好了，那我们本期的这个我的世界视频就给大家带来到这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记得我的视频点赞并关注我。那我们下期给大家再来继续更多更好的我的世界视频，我们下期视频见，拜拜。